来，嘉文，嗯，到了城里要好好念书，听姑妈的话。男孩子出了门就是大人，别净想家。爸爸，我不想。嗯，二妹，别净宠着他玩，把他宠坏了。读书要紧。大哥，我知道。嘉文，舍不得离开这儿啊？城里比这儿好玩哦。你们上车吧。上车。大哥，少爷再见了。见着妹夫替我问好，有空我会到城里去看你们。再见啊。嗯，再见。爸爸再见。爸爸再见。
来了。少爷，你回来了。领导说你好吧。啊，好。哎，少爷，你比前几年回来的时候又长高了。哎，这回你不走了吧？不走了。哎，好。梁大叔啊，你好吧？哎，好，好。城里住了这么多年，高等学堂毕了业，再回到乡下来会不会不习惯？不会的，回到自己家乡只会感到亲切。哦，怎么会不习惯呢？啊，我不会忘本的。少爷，你这个好。好，这几年我爸爸身体好吧？好得很呐，可是脾气越来越大了。哦，见到你就好了，老爷嘴里不说，心里就是想你呀。你回来了，他就没脾气了。梁大婶，少爷，你回来啦！少爷，少爷，您回来了。爸，我回来了。我知道你回来了，爸，我好想你。那我就把你留在家里，天天陪爸爸喽。嗯，来吃点东西。好。少爷，这是你从小最喜欢吃的红龟糕，老爷叫张嫂做了好多。庆祝你学成归来，全村的人都吃到了。谢谢爸爸。嗯，山根底下一直到这个小溪旁边，这些个土地还有山坡上的果园子都是咱们的，这些个田地都交给你了，你管得了吗？爸，还有您啊。哼，我操劳了一辈子，该你接手了。是爸。爸，我想一个人去走走。少爷回来了。啊，哪里啊？来来来来来，就在那边，他骑马过来的。哎，好帅呀。哎，你们猜他来看谁的？当然是来看他的了。我们去问他去。走过来了。小芬，少爷往这边走过来了。他来了叫我干什么？哎，我们大家都不要出声，大家走回原位。啊，就好久不见了，你好吗？你好。哎，好久不见小芬，少爷一眼就认出来了。少爷心里啊只有小芬。哎，小芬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昨天。
什么？哎，你还记不记得小时候我们在这捉泥鳅？我记得啊。哎，不说你也该知道，不管隔多少年，就像这溪的水不停地流，一点都没改变。我知道。哎，我的手好粗，不像城里的女孩子，她们又细又嫩的。是你们家的。你好美。哎，你怎么不说也是我家的？我不是，我姓梁，你姓杜。过几天我去你家，我一直称呼你爸爸梁大叔，因为我早有预谋，我求他们答应你也姓杜。你绕这么大一个圈子，还花了十几年的功夫，少爷。老爷绝不会同意，我心里明白。他要你娶一个门当户对的。我们就是门当户对，从前我们在一块儿猜石头捉泥鳅，现在在一块儿啃玉米。你不必顾虑那么多。小芬，我走，我送你回家。烤玉鼠鼠啊，能不能卖我一只啊？多少钱呢？妈，妈，怎么现在才回来呢？少爷，梁大婶，少爷，林总晚来找过你两趟了。快回去吧，老爷在发脾气了。梁老师，过几天我再来看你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跟你商量。好了，不要再说了，赶快走吧啊。好。小芬，这不行啊。妈，什么不行啊？嗯，我知道，还是我家里告诉我的。说少爷常去找小芬，我就说他们都是小孩子嘛，那是几年前，他们都才是十几岁。老梁，你可是五十多岁的人了，在我们家做了也快三十年了，他们是小孩子，你总应该懂事，你应该知道什么是体统。是是，体统。回去管管你女儿，管得好继续做下去，管不好通通搬出去。爸，梁大叔，梁大叔，是不是为了小芬的事，我才送她回去？啊，老爷，那我回去了。你叫他大叔？是的，林总管我叫他林大叔，他们是从小看我长大的。你是诚心要破坏我们家的规矩，刚回来没几天就惹我生气，我不该送你到城里去读书。哼，报少爷，慢慢再讲。
叫你爸爸来吃饭。哦，爸，你们先吃吧。爸，我们真的要搬走吗？是不是我闯的祸？老爷是很生气，你以后不要再见少爷，大概就没事了。嗯，不见就不见。小芬呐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少爷就是少爷，你们小时候在一起玩，别人不会见怪。现在你们都长大了，不要说老爷不高兴，别人也会笑话。笑我高攀吗？我从来就没想过，因为是他来找我，我没有去找过他。我没有忘记他是少爷。妈，我以后不见他就是了。阿珍，哎，阿珍，来，他又来找小芬。怎么回事？怎么都不理我？是林总管交代的。小芬，小芬，到里边去。嗯，小芬。他不在家，少爷。他不在家。哎，少爷，你就不要再来找他，不要再给我们惹麻烦了。好吧，那我走了，我在大树那儿等他，他知道地方，如果他不来，我就等他一辈子。少爷，少爷，回去吃饭了，别在这儿等了。你再等他也不会来的，是你阻止他来。我，老爷叫我到老梁家去过，不准小芬再跟你见面。少爷，你对我们做下人呐都很好，这是实在话。可是，老爷的话谁敢不听呢？林大叔，我了解你的立场，我更了解小芬。他要来，谁也阻止不了。不会来，不会来的。老爷在等你吃饭，你不回去，老爷气得饭都不吃啊。你回去吧，请他老人家不要饿坏了。他要跟我熬到底是吗？不肯回来。哼，好。他这点地方倒是很像我。哼，一个儿子我都制服不了，我这辈子算白活了。嘉文，嘉文，你还在等啊？我说话一定算话。嘉文，你在生我的气吗？你真生气了？没有。我看得出来。你以为我不想早来吗？我是偷跑出来的呀。你饿了吧？不，我忘记了。你真傻。假如我不来呢？你等到天亮？等到天亮算得了什么？我会一直等下去。我对你一直有信心。嘉文，我刚才好担心你一个人在外面。
是男人，以后只准我担心你，不让你担心我。你爸爸来了，要不要躲一躲？为什么要躲？你怕吗？有你在，我还怕什么？把灯抬高点。你想干什么？一个长工的女儿想嫁给我儿子？哼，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就凭你，你管理得了我们家那么大的产业吗？爸爸，我没让你说话。我能不能管理你们家的产业，我从来就没有想过，因为他根本就不在我的眼里。你敢顶撞我？谁给你这么大胆子？你听清楚，只要我有一口气在，你就休想进杜家大门。爸，他一定会进杜家的门，而且是光明正大的娶进来。你要造反了？先跟我回去再说。回去吧，你对我有信心，我对你更有信心。一个长工的女儿敢顶撞我，一点规矩都没有。都是你把他宠的。爸，我知道他说的是实话，他从来没跟我谈过我们家的财产，我们的地位，因为他没有想过这个问题。他为什么不想想？他配吗？爸，我说了您不要生气，财产、地位、身份都跟我们相爱无关。你，那你是打算娶她了？爸，我们先说清楚，我是不要一个长工的女儿做我们家的媳妇。那我就不必说了，放弃她，好的女孩多的是，我会给你找一个跟咱们家世相当的。爸，如果你要我放弃小芬，我宁愿放弃现有的一切。这是你说的？你敢跟我这么说话？你以为你长大了，念了书回来我就管不了你了？你考虑考虑，是要他还是要这个家？爸，我愿意接受您的惩罚，只求你成全我们。你这个混账东西！成全你，我打不死你，我就成全你。混账东西，你，我打不死你。混账东西，你。气死你！老爷，打死你！你饶了少爷吧。你，老爷，老爷，我求您饶了他吧。少爷，你还不快跑！要打死你了！滚！爸，我走了。谁呀？梁大叔，是我。哦，啊，梁大叔，少爷，快请进来。啊，你是谁把你打成这个样子？少爷，哎呀，你怎么了？嘉文，你是被老爷打的，一定是为了我。老爷这么狠心打你，妈，妈，不完全是为了你，是我不听父亲的话才挨打。
他现在已经把我赶出来，我已经无家可归，我必须要离开这里。我想带着小芬一起走。嘉文，我跟你走，不管你带我到哪里。少爷，你说现在就带小芬走？是的，希望你们能同意。少爷，我不是不同意，我是说你们还没有结婚，也没有名分，就这么糊里糊涂的走了，那不像话。再说你们到哪儿去呢？生活怎么办？我们只有小芬这么一个孩子，家里虽然穷，可是从来不缺他吃，不缺他穿，你把他带走了，我们怎么放心？对，你们考虑的对，我没有想到这些。小芬，我一个人走了，再见。嘉文，是要跟你说再见的。爸妈，我不要名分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嘉文带我走，我们出去不会饿死，就是饿死我也心甘情愿。你们不过少了一个不孝顺的女儿。少爷，林总管，你看怎么办呢？老梁，我是你的话，我就让他们走了。难得两个年轻人这么相爱，少爷这么大的家产都不要了，为老爷打得一身是伤，都是为了你的女儿。你把女儿交给他，还有什么不放心的？是啊，可是我家里的，他怕孩子出去受罪。大叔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会好好带小芬。现在是没有名分，将来我会明媒正娶把小芬娶进杜家。小芬，家里只有这点东西，这个锁片是保命锁，还有这只手镯是我出嫁的时候你外婆给我的，妈就给你做陪嫁，妈给你戴上。妈，妈，哎，还有多远？啊，快了，过了我家不远，右转弯就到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家？哎，我家就在那上面。小芬，小芬，小芬，嘉文，小芬，哎哎哎哎，快点！怎么搞？哎，你看，你看，你摔了，哎哎，这太不小心了，就是。小心吧，哎，这下有好，快来，快来，伸手来，快点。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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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路，对不起，我是第一次拉车，所以，哎，你，你，你还敢跑？
加班小心点啊。我知道。来，酸梅好下饭。你们在吃饭啊？房东太太进来坐嘛。好，坐啊。坐吧。哎，有事吗？哦，没什么事。那你一块儿用吧。谢谢，吃过了。你还没找到固定的工作啊？房租我们到时候会给你的。哎呀，你想到哪儿去了吗？我看你们小两口子感情蛮亲密的，人也很实在，我想帮你找个工作。好啊，是做什么？我有个亲戚啊，在附近开煤矿，需要用人呐，不过那工作很累，我怕你干不了。啊，没关系，再累的活我们都干得了。我不敢走了。小芬，你坐这上面，我来推你。嗯。
你怎么了？啊？小芬，小张，你帮我推一下。哦。小芬，小芬，小芬，不要紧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我一个人来就行了。这种粗活你做不了的。不是的，我知道。你知道什么？我早就想告诉你，又怕你发愁。我想存几个钱去找医生，把孩子拿掉。拿掉？你说我没有正式结婚，不能有孩子？不是的，我们这种日子已经够累了。看你整天累得透不过气，再加上孩子，那不把你累死？嘉文，别人听说要做爸爸了，都会高兴地跳起来，我太太却担心我，担心我养不起孩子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就是这个意思。我们为什么不能有孩子？我们没有做父母的权利。杜嘉文没有出息，孩子一定比我强得多。受累我愿意，你尽管生就是了。我生，我会给你生好多个孩子，希望个个都像。哪个人不喜欢孩子？我刚刚就是要试探你，我真的不想要，就不告诉你了。小芬，这是个好消息。总管。听到少爷的消息了。哦，见到他人没有？您交代我不要跟他见面，他是在一家煤矿做事。煤矿？哎，他能干什么？挖煤，推推煤车，就做一些粗活，比咱们这儿做铲工的还要辛苦。活该，受亏也是他自个儿找的，我不会心疼他。哦，没事了，你去吧。是。哦，等一等，是哪家煤矿？小芬，小芬，哎，嘉文，随便。哎哎，嘉文，小心一点。少爷，
老爷来看你了。林大叔，爸，你怎么回来？我怎么会有你这种儿子？真是祖上缺了德。爸，我在这儿工作，我不会告诉别人我是谁的儿子，人家也不会问的。后悔了吧？到目前还没有。没有？哼，看看你，从小到离开家，有没有穿过这么脏的衣服，做过这种粗活，在家里都是有佣人伺候着你，你受过这种罪吗？嗯，爸，人都会长大的。嗨，不要嘴硬了，我们总是父子，在父亲面前承认错不会有人笑你，你在这儿受罪我也不忍心，你还是跟我回去。回家跟小芬一起？不，你一个人回去，这个主意我是不会改的。他跟你跑出来不明不白的住在一块儿，这样的媳妇我不要。爸，那你请回去吧，我还做工不送你。你少爷，少爷，少爷，让他去。小芬在家，我马上就回去。好。哎，对了，你们家住在哪儿啊？很近啊，出了火车站右转，一直走到底，再左转，经过一个米店，再右转，走50步就到了。好。右转，左转，再右转，50来步。爸爸身体还好吗？嗯，我有很久没见到你爸爸，你们走了我们也就搬开了。啊，我问的是妈，他问的是我爸爸，你听到哪儿去了？哦，少爷，你这一叫把我给叫糊涂了。妈就是改不过来，还是叫你少爷。他爸爸还好，我们在乡下种点菜，他爸爸再打点零工，苦是苦一点，还过得去。啊，哎，妈，您老远来了，在这儿多住几天，我们虽然这地方小，我可以睡在外边。哎，你是哪天生啊？嗯，下个月初。哦，那没好多天了。嗯，我等你生了再走，村子里好多孩子都是我接生的。妈，我真命好，有你这个妈妈。嘉文，怎么拉起警报来了？对呀，怎么这时候拉警报？日本人跟美国人打仗了呀！
们跟美国打仗？不知道。彭总太太，啊，好嘞好嘞，嘉文，我正要来告诉你啊，哎呦，不得了了！我早知道了，日本跟美国在打仗是不是？不是的，你太太快要生了，叫你快点回家。啊，要生了？哎，哎，我马上就来。好嘞好嘞，现在美国。好嘞，怎么着？怎么着？好嘞，好嘞！哎呀，真是急死人了！你为什么把门锁起来呢？哎呀，我怕闲杂人进去啊。小芬，小芬。哎哎哎哎！哎哎，开了！哎，开了，开了！好好。妈，小芬，妈，小芬，我回来了！不要过来！小芬，不要过来！妈，不要进去！妈，妈，他怎么办？小芬在叫啊！不要紧的，我去请个医生去。哎哎哎哎，不要紧嘛，你岳母会接生。我去帮忙。哎哎，嘉文，哎呀，这是我们女人的事，你们男人帮不上忙的。你呀，给我坐在这儿等啊。声音呢？小芬会不会有危险？剪刀，是不是了？剪刀，快快！哦哦，你做爸爸了。小芬她。他疼得死去活来，总算给你们杜家生了个孩子。好，哎，我是说小芬她好吗？很平安，放心吧。妈，你还没告诉我生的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啊，当然是个男的。其实生个女的也没关系。男的神气。他像谁啊？像你。也像小芬，这一定很漂亮。所以你得写信告诉你爸爸，顺便也问问他，小芬究竟是不是你们家的媳妇儿？他当然是。妈，你相信我，我不会对不起小芬。老爷，恭喜老爷，我刚听到一个消息。您添了个孙子，哦，是个男孩子。哎，对，少奶奶添了一个男孩子。谁说他是少奶奶？林总管，啊，你说话欠考虑。哦，今天他们都很辛苦了，交代下去，加他们一天的工钱。是。哎，老爷交代的，各位辛苦了，加发一天的工钱。啊，好棒啊！好棒啊！加发一天的工钱。嗯，你叫杜超英，以后上学老师叫你杜超英，就说哟，嗯，杜超英啊，将来。咱们父子俩意见一定一致，你要娶谁家女儿，我都赞成。我绝对是最开明的父亲。嗯，你跟他唠叨一个早晨，他又听不懂。哎，
将来他会听懂的。我报。咦，快吃饭上班吧，时候不早了。好。耶、yeah. 来来来。嗯。爸爸吃饭了。嘉文啊，嘉文，嘉文啊，外边有人找你。哦。哦。什么人呢？啊，是个警察。啊。你是杜嘉文？是的。没有错，大概错不了。你签个名，表示你亲自收到了。什么东西要签名啊？大日本帝国皇军征你去当兵，这是你的光荣。后天就要报到。后天？不要耽误了，这是命令。先到了，嘉文，嘉文，你赢了。小芬，你的体力还真不错。你还抱着超英呢。这都是一年来做苦工的成绩，这样去南洋绝对没问题。我们平常都没有空出来走走，嘉文，你过来。我们还有多少时间了？我说，我们在一起还有多少时间了？我明天早上才走，至少还有二十个钟头。二十个钟头，要是有二十年，多好！哎，不要哭嘛。你哭好像我一去就不回来了。不哭，我绝不哭，你会回来的。对了，你对我一向很有信心。嗯。来，来，祝你平安，祝超英跟超英的妈健康。小芬，我
只担心一件事，我走了，你跟孩子怎么生活？这个你放心好了，我既不会回家，也不会去找谁，我一心一意的等你回来。我从小吃苦吃惯了，我能去找个工作，让小孩吃饱就是了。衣服留着我洗吧，明天一早我就走了，难得洗洗尿片。哎，干不干净？嗯，臭臭的。真的？没有了，你来一下。这是从庙里求来的保身符，还有这个保命锁，挂在你身上，都是保你平安的。不，这个你留着，是妈给你的。我用不着，你去打仗很危险，要挂着它。小芬，这一别不知道哪一天才能抱着你。我会等你，永远的等你。你听谁说的？当兵都要到南阳去的。矿场的老张，他弟弟被征去了，因为日本跟美国在南阳打仗。南阳有多远啊？坐船要好几天，你去不了的。我们是中国人，要去给日本人当兵，去跟美国人打仗，还要跑那么远，都没冤没仇的，真没道理。跟谁说理去？台湾是日本人占领的。你要走，我给你整理你明天要带走的。没什么好带的，我只想把你们一起带走。我抱吧。哎，我来抱。我来吧。朝英啊，你要好好陪着你妈，以后只有你跟妈妈作伴了。爸爸不管走到哪里，都会惦记着你们。多保重，早点回来。
给爸爸抱抱啊。乖，哎，宝宝乖，爸爸要走了，超英啊，来跟宝宝说再见，来。姜文，这是家里母亲生的蛋，留在路上吃啊。来，收起来，快收起来呀、啊！新班长，新班长，孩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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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嘉文，小芬，多保重。有没有打听到消息？不好打听啊，那是日本人的军事机密啊。少爷刚去的时候是在吕宋岛，后来就没有消息了。除了吕宋啊，南洋有很多个小岛啊。我管他有多少岛，台湾正确的那么些个兵，就没有人写信回来，就没有人看见过嘉文。我才不相信。我再去打听打听。太太，嗯，很漂亮，小孩长得不错，嗯。小芬，收到你的来信了，真高兴你找到一份好工作。你在医院上班是做什么？你没有学过护理，不可能做护士吧？下次来信把工作情形告诉我。我在这里舒服极了，一点都不用担心我。除了想你跟孩子，一切都很愉快。那，嘉文，我整整等了两个月才收到你的来信。超英已经会走路了，他很会吃，
长得白白胖胖的，来，有人说她漂亮的像个女孩，真可爱。我在医院做护士助理，这个工作很轻松，请放心。离开你们母子已经两年多了，超英开始学说话了，声音像不像我？他天天跟进跟出，妈妈长妈妈短，会不会很缠人？超英，好希望能听到他叫一声爸爸。妈妈，妈妈，妈妈。这场战争不知道要打到哪一天，自己千万多保重。我看你呀，还是带着超英，我们一块住在乡下，城里天天都在躲警报，怎么行？妈，我怕我搬走了，嘉文寄来的信你收不到了是不是？妈，那就把超英交给我，我替你带。你一个人要做事带孩子还要躲警报。妈，妈，你来。好，来了来了。嗯，你看像不像爸爸？嗯，爸爸没有留胡子。啊，再画个妈妈会不会？好，妈洗衣服啊。爸爸没有留胡子。好乖哦，这是打雷不是轰炸，有什么好怕的？这孩子就怕打雷。嗯，警报。林总啊，你放心，我把话说完了就走，我会好好跟老爷说的。哦，我来。大爷，大爷，嗯，大爷，老梁太太要见你。有事吗？老爷，你这么大的家，有这么多的家产，就只有你一个人住，不觉得太闷吗？那是我的事。我刚从我女婿家回来。有嘉文的消息吗？哼，你只关心你的儿子，你怎么不问问你的媳妇、你的孙子？他们都不是你杜家的人。我的儿子不听话，我才把他赶出去。他在外边做什么，我都不承认。我今天来不是要你承认的，我也不是来攀你这门亲戚。你是老爷，我们是下人，老爷也是人呢，也该有人性。老爷不是畜生。你这个老太婆。林总管，把他赶出去。老爷，你赶出去。不用赶我，我说完就走。我今天一定要把话说清楚。你看，怪不得你女儿敢顶撞我，就是因为有你这么个蛮横不讲理的妈。我不讲理吗？我说畜生都知道爱自己的子女，你说是不是？田里的牛，养的猪，他们都会照顾自己小的，你都不会。你儿子喜欢我女儿，我女儿也是规规矩矩的大闺女。你儿子去当兵，死活不知，我女儿白天去做清洁妇，半夜还要回来做工，为的什么？为的孩子。那孩子姓杜，他是你们杜家的，管你承认不承认，你就自私一辈子好了，看将来你死了有没有给你烧香上坟的。老爷，老爷，您看要不要去把他们接回来？哪一个说的？
你去看看。那个女人愿意的话，把孩子接回来。林大叔，这件事从头到尾您最清楚，您也最关心我们。我就是帮不上吧。你想想看，贾文不在这儿，有孩子跟我作伴，我再苦还是有个指望。孩子再带走了，不是说我苦不苦，而是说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。老爷既然不承认我，那么他要我的孩子做什么？没这个道理。妈，不要哭。爷爷要带你去乡下。不要，我不要。妈也不放心你去。站在你的立场，孩子跟着你没有错。哎，可是呢，他回去也有回去的好处。他回到家，就是杜家名正言顺的孙子了，吃的、穿的、用的，都有人伺候。再过两年，他该读书了，跟着你，你要赚钱生活，又要带他，飞机来轰炸，你还得先护着他。快，我们到防空洞去。哦，快呀、心情吵嘴呀、啊！人家在娶媳妇、啊、不知道。那妈，饭煮给你吃。妈妈肚子不饿，留着你自己吃。你吃嘛。到厨房把妈妈药拿来。在家，你也会照顾妈妈了。我将来也要做爸爸。嗯，小芬呐、啊，怎么，你又生病了？哎，好消息，好消息！什么好消息？日本投降了，收音机里都听到了，不再打仗了，街上都在庆祝呢。日本投降了，嘉文是不是该回来了？妈，爸爸要回来了。是，过几天爸爸就会回来了。嗯。
先生吗？嗯，在那儿。是啊，小康，你爸爸回来了，回来了。爸爸，妈，美花，哎，大牧，大牧，阿桃，大牧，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啊？大牧不能走路了。啊、这边，这边啊！大伙子，你走回来了。阿坤，阿坤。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儿子，回来了，你可回来了。阿坤呢？好，阿坤回来就好了。爸爸，大柱子，这是谁啊？是村头阿旺。阿旺啊！啊，对了，他妈也来了。阿坤。坤呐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恭喜你啊！我们家的阿旺呢？这就是。啊！阿旺。阿军，阿军呐，你可回来了，不信你好不好？苦了你了。多少个秋天，多少的花。曾经多次细数，落叶一片片，山一样的梦圆，海一样的誓言。我默默地念，我默默你先生还没有回来啊？你儿子呢？也没有。我听说这条船是从南洋回来最后的一条船了。啊、哦哦，那是嘉文。对不起，认错了。妈妈，他不是爸爸。不是。你有没有听说过杜嘉文这个人？杜嘉文？没听说过。阿水，阿水，阿水。妈。阿水，阿水。妈，妈。阿水，妈，阿水。妈。妈。妈，爸爸这两年还好吧？你走的第二年，你爸爸他就走了。宝宝，阿婆，啊，他
就是我的儿子阿水，他在等他的先生。哦，你认不认识杜嘉文？啊，我不认识杜嘉文呢。后面还有没有船来？受伤的都回来了，恐怕这是最后一批了。妈，我们到哪里去啊？后面还有没有船来？受伤的都回来了，恐怕这是最后一批了。啊，嘉文，你真的不回来？嘉文，妈妈，爸爸不回来了，是不是爸爸不爱我们了？他一定很疼超英的，那他为什么不回来？也许他先到那边去。妈妈，那边是哪里？很远很远，一个没有烦恼的地方。那我也要去。超英，你愿意跟妈妈一块儿去？只要可以看到爸爸，我要去。赵毅，妈妈，我们吃饱了再去好吗？同一个连队，我们在一起有一年多，因为大家都是台湾去的，所以彼此都很照顾。哦，对了，我这还有一张照片。哦，请坐。谢谢。他怎么没跟你一块儿回来呢？这件事就是发生在那天，原来是美军登陆小岛，我们奉命死守不准撤退。美军登陆之前都是先用炮火几乎把整个滩头炸平之后他们才上岸，我们可惨了，炮火打得抬不起头来，人死了一大半。那嘉文呢？嘉文就在我身边，他有一个保命锁，他就紧紧握着那个保命锁。快跑！啊！
为什么？我糊涂。好了，嘉文，请吧。老天爷，你睁开眼睛瞧瞧，我有这么大的家产，就换不回我一个儿子来。老天，求求你保佑他回来呀。嘉文，回来，只要你回来，你的媳妇孩子我都承认。只要你回来，这个家就交给你，家了。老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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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爷。疲劳过度，加上营养失调，需要多休息。是。我走了。谢谢。请。你女儿患的是肺痨症，很严重的。很久不见了，你来看你女儿啊？我女儿病了，病得很厉害。大嫂你也在这儿？林总管，少奶奶，你生病了？林大叔，是不是有嘉文的消息了？我是来告诉你啊，老爷让我来接你。跟超英回家去住。他怎么改变主意了？早做什么来着？我女儿病得这么厉害，他才要她回去。老爷不知道她生病啊。老爷昨天从阳台摔下来了，把脊椎骨摔断了。哦，他摔伤了。哼，这是老天爷罚他，他才天凉发泄。不要不要。我才见少奶奶没多久，她怎么病了？她盼了几年了，一年忙到头，一天累到晚，就是为了等嘉文回来。现在听说回不来了，她怎么会不生病呢？不生病才怪呢。啊，谁说嘉文不回来了？他会回来，他叫我对他有信心。小芬，妈，他一定会回来。小芬，林大叔，小芬，我要等他。他说要把我娶回家的。嘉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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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芬。嘉文回来了，小芬，他在楼下。小芬，小芬，你又做梦了。
你们都不相信我，因为我要死了，再说梦话。孩子，你们听，他在上楼梯了。回来了，啊！嘉文，嘉文，妈，这是嘉文，爸，这是嘉文，这是嘉文，你怎么样？啊，小芬，嘉文，小芬。小芬，小芬。小芬，是我回来了。嘉文，是你吗？我不是在做梦。不是梦，是真的，我回来了。我知道你会回来，我到死都相信你会回来。小芬。他是不是超音？超音，你不是想爸爸吗？他就是你爸爸。超音，叫我，叫爸爸。超音，你都长这么大了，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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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爸爸，嘉文，你的手呢？没有了，我死过去又活回来，但是我要回来看你们，我不能死。嘉文，你为什么这么晚回来？小芬，小芬她，小芬，今年辛苦你了。妈妈天天到码头去，累坏了。叫我妈妈，妈妈，不行。小芬，你会好起来的。小芬，这是你给我的保命锁，你把它挂起来。我跪着求上天保佑你，赶快好起来。我答应你的事情还没有做到，我一定要把你娶回杜家。
不舒服啊？啊？那不是少爷吗？爸爸，少爷，少爷，爸爸。我回来了，爸爸，我回来了，交给你，也盼望着把少奶奶接回来，孙少爷接回来。老爷，您吃点东西吧。这么多人欢迎你，高不高兴？他就是大舅公。姑妈、三婶婶，他们都来了。
还没见过五舅七叔。你看，爸爸高兴的样子。叔伯，乡亲姊妹们，今天很感谢大家来观礼，我跟小芬都非常感激。我九死一生回来，小芬历尽千辛万苦等我回来，都是凭着一股信心。太平洋战争，日本人把我送到南洋去打仗，我以为会死在他乡，最后我还是回来了。虽然战火使我残废，小芬也失去了健康，但是我们都相信总有一天我们会结婚。最后我先感谢岳父和岳母，同时我很感激父亲，是他允许我才能达到这个愿望。谢谢爸爸。爸爸，爸爸，小芬，小芬，小芬，妈，小芬，妈，小芬，妈，妈，小芬，妈，妈，妈，片片的秋叶落，阵阵的秋风寒，失去的苍天和山岁月，谁不留恋你我的恋情？但愿长记心田。秋水流，淡淡的秋月残，问此情何处尽，秋水秋月也无言，心田。